没有，卡了吗？现在好了。哦。老家是江西哪里的？就上海的，我老家是上海的，祖籍江西的，很久以前的事了。江西哪里啊？里面坐兄弟，里面。祖籍是江西哪里的？我也不知道呀，我从来没去过江西。哦。都在里面。谢谢刚才很多老板送的礼物，我这个刚来的现场也有点忙不过来，又卡了，外面没信号了，里面还好一点，外面信号不太好，里面好一点，它 5G 的，我看它信号是满的。黄师傅，哎呦，你直接说黄师傅这时候来了啊，你本来不是说没来吧，直接到了，一等没找到黄师傅，人如其形啊！黄师傅，人如其形。黄三几级？来，兄弟们坐，好像这空调不够，打得不够是吧？不是，找个事儿。黄师傅，那怎么了？你要坐我腿上？对，你坐忍着，我坐腿上。哎呦。坐满了，我们还有几个兄弟没到，确实坐满了。约的地方其实还是比较空旷的，但是这个厅没有搞得特别大。喝点水。好。咱们从第一桌好像都是老熟人了。我来读一遍：蓝色衣服的霹雳骚娃，黑色衣服的衬子坦克衬，这是嫩冬啊，嫩冬。这是这个高发际线的阿北，阿北，你上次说一直要连麦，说要露个脸，你怎么发际线怎么变这样了，阿北？真不知道，没还好吧，跟以前也不是，你这太夸张了，阿北，有点太夸张了。头发遮一遮，没事的。女士有在二楼包房吗？在，对，在二楼包房。帅气的翟师傅，英俊的丁师傅，这个是被丁师傅昨天。把玩的这个老道，这个是比阿东比猛男东更嫩的嫩包啊，嫩包。然后这是前方记者阿推 GUI， 我知道他一直在群里发啊。然后这个是房东，是嫩东的克星，两人长挺像。你俩要不坐一块拍一张啊？不是，那房东你坐，让嫩东坐你腿上拍一张。双东合体啊，双东关系特别好。双东合体，不是一个呗。有什么不好意思，房东？你群里说的话比这过分多了。脸颊上来一个标记的。不让播了。行，好，我们来这个帅气的小哥自我介绍一下。我是阿峰。你是阿峰？就是阿峰吧。我有点害羞。2001。你是峰2001啊？对。你这么嫩的，我酒吧的，对，我惊呆了呀，对，我酒吧的呀，不是你在线上不是这样的呀，你跟季风是一个德行，我发现了，网络巨人是这样的，他是线下巨人，哎，网上绝对是巨人啊，风2001我印象很深刻的，对，也是网上的嘴硬男孩啊，打枪是个高手啊，打枪是老手，我还被一白发说弹幕呢，我本来今天想单杀他的。弹幕王者，他说我本来今天想单杀他。说实话，风2001是皮肤有点黑的，但是这个摄像头给他拍的巨白。采访一下，还是单身吗？对，还是单身。确定是单身吗？他一直不好意思那个谈对象。啊，冯老板，这个他有颜多金，然后、就是、对，有颜多金，对，单身很久了，单身很久了，不要黑我，加油啊，不要干黑，要看丁总，要看丁总。我认识。哎呀，完了，那个给那种要拍害羞的，这样。我社恐，我知道，可以转一下。他们就要看你。别，我社恐，他们就要看你。我网络巨人。完了，你们还偷我台词啊？东山善说没开空调，我不社恐。你要在社恐，没人社恐，没人社恐啊。哎呀，女神友在默默的记录，没有看那个。别拍我，我也社恐，好，这一桌我们介绍完了。拜拜。这位呢？我抱歉你不配。抱歉你不配，这是抱歉老板啊。对啊，这跟哎呀，这网络上跟现实里差距好大。我要网上坐。你97，他98。哎呀。
你看都认识你，趣多多第一个打了，佩总啊，原来你就是佩总，跟趣多多打个招呼。哎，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什么你好？跟趣多多打招呼。你跟我说你好的，你跟趣多多打个招呼。趣多多你好，你好。什么趣多多你好？你不认识？你第一天认识趣多多啊？不是，你脸还红了，我一下子本来就有点黑，给我脸红成这样了，给我整懵了。趣多多跟你打招呼，你跟他打招呼。我怎么跟他打？给我整懵了。哎呀。换一桌，换一桌，坐坐坐，歇一会儿，歇一会儿。谢谢第一桌的朋友啊，我们有好多次见面了。介绍一下女朋友的，啊、女朋友介绍一下。大宝呀，人美声甜，甜甜老师。搂着介绍一下啊，搂着介绍一下，这是我的女朋友大宝。是我女朋友大宝。表情再嚣张一点。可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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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现在可以。清一色的，现在的弹幕清一色的凑神，什么什么？不是，这是奥利奥，这是我们的这个，我是奥利奥，上海最热心的水友奥利奥，经常帮助这个酒醉水友带路回家。奥利奥头发要注意点，头发有点少了。我哎，是的，哎，好了，小兄弟先坐一下，先坐吧。我不小兄弟啊，我要拿不住了。什么？啊，我不小兄弟，我已经35，你已经35了、啊，你坐一会儿，马上采访你。来，小兄弟自我介绍一下。第二组的，我开始自闭，我就几个小群里有我，别的群我都没加。ID 再说一下。开始自闭。开始自闭啊！鼻上都是汗。哎，没办法。多大了？28。28了吧？怎么都这么社恐呀？没办法，网络巨人，都是社恐。何大没来，何大没来。哦，好。何大可惜了。这谁给我拍的？这是？不知道。谁干的？你看，你要看这个，这谁干的？这是反面，反面还有，这种帅，这种帅，哎，这谁干的？那一个，这啥都可以，强烈美颜。来采访小帅哥，自我介绍一下。KKK，对，抖音的名字，之前的名字叫老云，全称健身导师。啊，全称是 KKKH 吗？对。我 K K H， 然后以前我知道虎牙那个，我知道一个第一人生导师，我知道，这14年就认识到现在，对，很久很久了，但一直没见过面。很年轻啊？不年轻了，29岁了，29了啊，也29了。对，那两年一直在出国，一直在国外，没时间去。前两年刚女水友说这个不错，小奶狗啊，29了还奶狗啊？单身吗？啊，单身吗？不单身了，不单身了。哦，不单身了，那没希望了，那时候就没希望了。来，我跟这个客合张影，咱俩合一张吧。好。用你的手机吧，咱俩合张影。女朋友这么漂亮啊！能不能拍一下？啊！一看屏保，女朋友这么漂亮。这太漂亮了呀！这啊，小明星。来，合照。哎，好像有点背光。我没想到。转过来。哎，终于圆梦了。有点背光，转过来，拍一张。我是狗。哈哈哈哈！又说你是瘦瘦了。兄弟，这么多年第一次见面，对，第一次见面我也很好奇你线下是什么样的。好久没见了，好久，14年看到现在了，太激动了。来，高冷帅哥，高冷帅哥，肌肉男，自我介绍一下。啊，我是迪克很大的 CZD。再说一遍，我是迪克很大的 CZD。啊啊，很清晰啊 ，CZD SESEASON。对，我一直以为他是个很腼腆的人。我很腼腆的呀。你以前跟我说过，你以前好像跟我说你是做游戏的是吧？有吗？没有说过。那我记错了，不好意思。记错了，你不好意思，是我记错了，肯定记不住的。是我记错了。我是那个被你删掉的那个人。我什么时候删掉你了？上次删掉了我刷了个抖音。我知道你一开始加了我，但是我不知道你是 CZ， 对不对？咱们这个话说清楚。那你肯定不知道。我如果知道你是 CZ， 我不可能删你，对不对？那后来聊，你老师，你把这件事情记到现在，这不合适啊！那我确实不知道你是谁啊。现在知道了。之前我知道了，咱们现在聊过了，你今天拿到这儿说。现在清楚了。多大了？33。老半花了。婚否？未。单身否？单。同学们，这也是一个多金这个黄金男孩啊，这也是个钻石王老五。多金了。啊，钻石王老五啊。不多金了。肯定回到第一桌，我们这一桌还有兄弟要现在合个影吗？我跟你合影。来来来，好不容易抓到胡子了。
今天麻烦兄弟们帮我说一下老板大气了，刚才老板点了那个什么都没来得及看到，帮我拿一下。好，谢谢啊。没事，过来点，过来，有点背光。你拿着拍自己的是吧？拽一下啊？啊？什么？哦，我以为是抽脂的。故意的，找流量了。拿着我死了。好嘞。麻烦再等一下。来，我跟着你走，来。我烧饭钱我烧的。过来，靠近点，兄弟。他整理他自己，他戴着墨镜的，烧照片。等一下，我回一下第一座。第一座，我们刚才还有兄弟没合影呢，来。哎，这个谁拍的？这个弄得还可以啊。对啊。对。这个还有可以啊，这个还有。撞我了。哎，这个像还不错，这个怎么不一样啊？对，不一样，确实不一样。你看，确实不一样，找到有光的地方。我大鸡腿子，对，大鸡腿。阿伟，帮忙拿一下。好嘞。大羊腿。我给你。我看弹幕都说嘛。我现在是主播。我干嘛？我是主播，现在还是得靠我。拍一个，你怎么还有一个群主？可能看弹幕呢。看合影，我举一会儿，妈云个手，估计举累了，举了这一会儿。什么躲在桌子后？我要给赵云哥，妈的！那你要去照证明呀。走。掌握拽一点。老汤，你也是啊！声音和外形严重不符。你帮我拍，OK。感谢这个谁送的这个张送的这个浪漫花火。阿北，帮忙。小石头第几桌了？那桌的等一会儿。好。谁接受？这谁帮他拍一下？这个得那什么？帮我拍一下吧。一人了。光线有点黑，我说实话，因为他那个，他这还挺亮的啊，直播还挺亮的，是。这是一语成谶。一语成谶。看看云哥，云哥这体格子在一语成谶这都成这样了。云哥，小卢是中间加进来的。啊，哇！我声音很特别，那肯定的。咱俩合影。鸭哥在外面呢，还鸭哥还没进来，还有人没到。鸭哥在外面。光线可以吧？可以。直播可以，但是他这个属于。好的，一个星。哎，比个桃子，比个桃子，不再比个屁股。我可是当年玩魔兽，都为了给我加血，整个都是掉多人血。这么大。你刚才坐哪儿坐的？下坐到哪儿坐了？我坐那一局的。现在合影的是胜利宝宝。那你在那桌等我。嗯，好。那你在那桌等。怎么说？啊？他们在说没有女水友。女水友都在直播间，这才真实呀！喂，现场有没有女水友？有。谁说没有的？站出来！胡言乱语，胡说八道的。来，我们来第三桌采访一下，从这里开始吧，从这位帅哥开始，自我介绍一下，帅哥。大家好，我是茅山烂好人。烂好人？你是烂好人吧？啊，对。我听成烂好人的。大家好。
自我介绍一下，你怎么也这么社恐？单身。方龄。27。方龄27。哎。婚否？婚否？没有。单身否？单身。单身少年。啊，看上的可以联系他了。茅山烂好人烂走。来，这位这个黑衣帅哥。我叫水户洋平。叫什么？水户洋平。你是水户洋平啊？哎，这种都是网络剧的，真的。这种都是网络剧的。我怎么去？哦，现实里这么腼腆的一个。哎呦，我的天哪！自我介绍一下。水户洋平啊。不是跟他一样的自我介绍。29岁。29了。也是单身。全是单身汉。来，这位兄弟，这位帅哥。我是。自我介绍一下。你的头发好香哦，艾迪。啊，头发好香。啊，头发好香。很成熟。然后28，家有娇妻，小孩2岁啊，不好意思啊。成功了，成功了。然后今天是带着任务来的，因为呢，游戏厅呢好多水友都没来。那游戏厅的水友那个群主啊，为表歉意，穿了黑丝给大家看啊，给大家看。那群主是谁啊？大风嘛。大风。大风。今晚钓大风。今晚钓大风啊！今晚钓大风。这自己的自己穿的啊，女装。不是，这怎么证明嘛？这怎么证明嘛？啊、这豆腐干一大块大小。等我晚一点。找一个套图发群里，好吧？有叫你发仔的，还有叫你头总的。一般叫发仔的比较多，发仔的比较多。好，正好我们水友都认识一下啊。这个从这边开始吧。大家好，我是谁他们买小米儿。今年25，单身。啊，之前打牌一直狂入我啊，赢了我好多分炒面的。狂被入。是不是？真人和这个网上的形象完全不符，还好吧？发仔真帅，我也带着乐不来的。小米总，这个是练板，他没来成，按倒了。对，你得这样，不对，你得这样。他没来成，哎，给大家看看，这是练板，练板帅了，练板帅了，帅了，确实帅了好多。练板跟你住得很近吧？啊？练宝跟你住？练宝住廊坊，我住天津。啊，你们挺近的是吧？还好吧。女水友欢迎私聊我啊。确实瘦了，去多多说了，确实瘦了。啊，你好，我是微微笑 Peter， 27岁。你是微微笑吧？啊。我能不能喊你声杰尼龟？我也单身。啊，27岁单身，对，啊，这也是多金钻石王老五啊。介绍这位，我是风流大师沈玉林，现在叫老张。风流大师沈玉林，荒谬大师不是，荒谬大师一点都不荒谬大师沈玉林，我一直都你的 ID， 但是我把你读成风流大师了。现在抖音上叫老张。叫老张哦，你改 ID 叫老张了？不是，原来不是，我知道，抖音的老张就是原来的荒谬大师沈玉林。对。哎呀，你也没跟我说，从来没告诉过我，来今天来了才知道。谢谢。谢谢沈总，沈总就应该是有家室了吧？没有啊，但是我帮你岁数差不多啊，我比你小2岁吧。沈总那是钻石王老五啊，钻石王老五。对，我们直播间还有个就是这个张，还有个叫张的。啊，对，对对，你看的，你叫老张吧？对，我老是把你们俩混一块儿，我记住了，我肯定记住了。这个不用介绍了吧？大家好 ，PUBG 怪兽，我得站起来，我得站起来说话。啊，站起来说话。18岁啊，已婚，带娃，没离异。你不用涂抹我了。哎，有点紧张，怎么办？有这么紧张吗？那你调过来摄像头。这么说，怎么调摄像头我也不知道。怎么调？按哪个调摄像头吗？怎么调摄像头？怎么把摄像头反转过来？我也不知道。怎么反转？连线预告，我也不知道，我这个从来没转过来，再转到，转了。开美颜了吗？我头比你大2倍。你是美颜有点凶啊，我这痣都没了。你何止一颗痣？没有美颜，哪有美颜了？没有呀。有美颜，我没有，没我几乎没这么好的呀。没开，哎呀，没开。是吧？自动的，全自动的。我看我脸型长什么样出来就是什么。我脸型变不变啊？这一白发挺早的，一白发挺早的。没开，肯定没开。没开那就行。肯定没开，你就长这样。你妈意思就？看一下，女儿跟老头照片是吧？我不看，我要照相。什么照相？你刚才女儿跟老婆照片都出来了，这么多光下面，这个他们说那个
老婆照片看一下。老婆就不看了，好吧？刚才正好看到了，看一眼。屏保看一眼。那是我老婆照片。屏保看一眼。啊，老婆照片。看，他们说我女儿，总是说我女儿长得像李娜，我也不知道真的。哎，你怎么把那个？李娜就想要个女儿。是吧？啊，长得像吗？我不像吗？李娜女儿名字都起好了，叫刘经理。刘经理，我知道。刘经理。他说长得像李娜一个。应该不跟你介绍完吧？来，里面这位兄弟，里面这位兄弟，我站着起来就行了。没事没事没事，你坐你坐。啊，大家好，自我介绍一下。薄荷。啊？薄荷。你是薄荷啊？二十八岁，已婚。哎，你们别说主播跟你们心目当中想象不一样，真的，谁有在主播，谁有差别挺大的，谁有在主播心目当中看到现实里，真的差别挺大的。确实挺大的。薄荷这么斯文的，也是网络巨人，比较社恐。哎，说实话，有点像 YYF， 有一点，有一点，有一点像，有点像。来，接下来，不是，就年龄跟那个婚配情况介绍一下。啊，二十八岁已婚。二十八岁已婚啊，没，那没话头了，可以了，一笔带过。我 AUN， 你是 AUN 吧？二九单身未婚。二九单身未婚，啊，这也是钻石王老五 AUN 老板这个，我一直以为 AUN 是。哎，这以前玩游戏的时候，老是把那个形象带入进去。带入什么形象？我没有200级，完全没有，完全没有。有点可惜，有点可惜。坐哪？破坐，破。没事没事，我都记住了，我再记一遍。重点先来，重点。我得再记一遍。重点来。我不是学生。知道他谁不来？他先不说话，你知道吧？啊？你知道他谁不来？他不是在你床上吐了吗？他在你的床头抱着那个吐了好久。不可能，都是造谣。正式的，正式自我介绍一下，这巨多多在认真的看。在巨多多在呢。那这样我就老实交代了。其实我是学生花钱雇来。坐。我不是学生。坐，先坐，先坐。我说学生，他是个社恐，我是替他来。啊，你是大家一看就知道，学生其实1.8米，长得像彭于晏，在后面那桌。一会儿女水友就去啊，踊跃加一下直播间学生这个人。评论就是网络巨人啊。好吧。评论就是网络巨人。大家加一下雪飞这个巨人，他你不是雪弟，你是谁？你雪弟。我是他快花钱雇来的。你是雪弟了。我是他花钱雇来的。真正的雪飞长得像彭于晏，女生友多多加他啊，多多加。完了，网络巨人。不可能。网络巨人。都是造谣，都是网络巨人。不可能。我们这不说兄弟合影的，一起来一下。我来拿。哎，麻烦拿一下。没事。完了，我这一会儿我。过去了。这个不说了，这个泡泡跟那个肯定是老板。完了，这俩兄弟我给忘了。水壶呀。水壶呀。干好人，好山老人。你是不是也喜欢干这个？是不是？杰尼龟，真的。我把什么？站一块嘛，一个来吧。站一块拍不进去吧？要站一块。两个兄弟。放后面了。
AUA 老板确实不错，发的还是选 C 的，忘了。哎呀，管家说他要来。哎呦，辛苦辛苦，没事没事没事。鸭是不能。鸭是不能。鸭是不能。然后再录个脸，门口的。他又坐到门口去了。他在门口吧，鸭子。鸭子还在门口。你还没多少时间来？弄你鸭子不呀？没 A 级你们多少钱啊？还有几个人没到钱啊 ？A 级你们多啊？我们是六点半吧，没事，六点半我送进去啊，就备一下。那我们就六点半开饭。六点半就交一张，交一张菜了。现在已经上冷菜了。然后先帮我拿一会儿，我操作一下几个东西。你随便照一照，转一转都可以。我操作几个东西。那进去逛一逛。我进去逛一逛。进去逛，主要是。现在是我带锅。没进去。啊？有没有要看谁的？季风，季风，季风，季风。点没找季风呢？季风，季风。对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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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季风，季风。李娜要看你。李娜要看我。对，李娜要看我，你就满足他吗？李娜要看不满足吗？对，不满足吗？能要弟弟要看不满足吗？李娜要看我。看看我，看看我，看不了，看不了。还有谁要看？马屯，马屯，马屯，马屯。马屯，马屯，等一下。马屯，马屯，你的老公找你。我的老公是谁？你的老公是羊腿。没信号了，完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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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没信号了，喂喂。大家的回忆也太响了吧！在门口一点，看道歉啊，牛哥，我已经给你道过歉了。哦，原来云哥发红包了。女水友啊，女水友不是说在直播间吗？女水友。我没有手机。还有谁要看吗？因为他进去他那个信号比较差，只能在外面指桌。黄师傅，啊，人家不认识黄师傅。黄师傅是哦，我看一下道。道啊，道来来来。对对对，这是老道。吴老师很帅，我也知道我很帅。他说他很帅，你们同意他说的吗？当弹幕评评理。玩娃很厉害的是吧？确实很厉害的，不说低了，不说低，依然也是有的。你看到说这个在现场的这个弹幕就不要看了。嫂子在家。看呗。你妈的！看看瘦瘦吗？瘦瘦刚刚应该看过嘞。然后他们现在开始上冷菜了，我站旁边一点啊，不然要挡他们的路。女水友啊，女水友来了很多，但是他们坐在里面，里面信号不太好，所以我就不进去了。我只能在外面给你们拍一拍，好吧？我待会问一下他们那个 WiFi。看那种啊，那种出去了。哦，那种他们去那个 smoke 了，现在不太方便。待会儿好吧。
什么？没有酒吗？肯定没有酒啊！毛山帮标配不是可乐加鸡腿吗？太累了，太累了。别，你真可爱吗，南东？我忘了。杨师傅还在外面，还有几个水友没有来。待会你们要看他的话，就待会看一下吧。好热这地方。这个衣服熟不熟悉又？撞翻了，两件翻了。熟不熟悉？不熟，一点都没了。李娜没有来，李娜要陪她老婆。现直播应该不太卡吧？太大了。东子和阿北比谁高啊？应该是东子高吧？站起来，还是一样高啊？站起来。哦，差不多，差不多。现在想看的可以截个图啊，到时候可以 P 个爱心什么的。唐米中，唐米中姐，对不起，对对对。阿北的这个发际线有点那个，有点危险。太夸张了，直接进行一个。大家可以截图啊，截图可以 P 一 P， 搞个爱心什么的，然后到时候裱起来。云哥现在在外面有点事情啊，等一会儿就进来了。哦，这个镜头好像有点不太好。英语成正不像，英语成肯定有190啊。他196。他196呢？有啊，有啊，我记得怎么跟我说的。大了。今天晚上有一个隐藏的菜单，大家应该猜得到是什么。那天找那个厨房那个厨师长说了很久，好吧，他一开始不同意，然后跟他说了好几句话，然后他同意了。到时候你们就知道了，好吧？你们弹幕打的这个应该不太对。我跟一语成谶比下身高啊，那好像不太好吧？这不是？你要不要戴个眼镜跟他？不用不用不用。他说的，我不知道啊。云哥还在外面办点事情，不要急。哦，谢谢冰比冰水冰冰大老板送的抖音一号，谢谢老板，谢谢老板，老板大气，谢谢老板，谢谢冰师傅的抖音一号，谢谢老板，老板大气，老板永远不死，老板要谁的波波吗？老板，冰师傅点名，对，冰师傅你点名啊，怎么有水？杨梅辛苦了，我来吧，没事，你坐会儿喝口水 ，OK， 喝口水吧，好了。好，谢谢杨梅帮我们介绍。啊，冰总啊，是冰老板，冰总。哈哈哈哈，我们这大部分都是社牛呀，没有害羞的呀，大部分都是社牛呀。都不说话了都，等会我来啊，等会我来。来，我们的一哥。哎，好多兄弟出，哎，好多出行，好多兄弟出行是瘦瘦老板啊，好多兄弟出行都是一哥我大哥跟我大哥说就行了，一哥就不用介绍了啊。大家好，大家好，我这边反正芳龄十八，老婆貌若鲜花啊，儿子这个聪明的这个像小天才啊，一哥就不说了，好吧？这个希望大家多多关注云哥啊。哎呀，都是老兄弟，你们都是老朋友，都是老 baby 了，来。这位壮汉自我介绍一下。梁秋。今年30了，已婚，有个娃。来成熟，坐好，很成熟。季风自己就自我介绍一下。我叫什么名字？季大将军。啊，季大将军。就是那个在水里变刀的那个。不是你的麦为什么老是有一种空洞的感觉，像是坐在防空洞里面，哎，水里怎么有个包？
像防空洞里面有回音，为什么？麦就是这样。麦克风是这样吧？我一直没换。今年多大？十七啊？十八。没问，身高一米八，对吧？有女朋友了吗？啊，还要换，还要再考虑一下。这个得。分场合说不同的话。哎呀，那从这儿介绍，来。大家好，我是那个马路上发神经。怎么了？有印象吗？有印象，肯定有印象。你说到这个 ID， 我哎，反正你们的这个形象跟 ID 严重不符啊，严重不符。我们都是网络巨人。不是，都是网络巨人，就是想象不到嘛。根据平时网上说话想象不到。真猛啊！路蛇。马路上发神经，老 ID 了，老水友了，介绍一下，叫我自己吗？啊，28岁，来自杭州的一个水友啊，有女朋友，准备明年结婚。好，成熟小伙，成功小伙。对，刚才应该像他一样，把那个也介绍一下，把来自，大家好，年龄、出生、出产地，对吧？出产地没介绍，来。哎呀，我是茅山猛男。茅山猛男啊，确实猛。再站一块，我再站一块，拍一下。啊，确实猛。再往后面拉一点。啊，哎，确实猛。看到了吧？确实猛。确实猛。确实猛。是往茅山出来的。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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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哎，喜欢猛男这一款的啊，有女生友可以记一下啊，茅山猛男。直播间 ID 是叫茅山猛男是吧？直播 ID 叫芙蓉莲皇。什么？芙蓉莲皇。直播间 ID 这么文艺，现场叫茅山猛男。你原来以前 ID 叫茅山猛男？是的。现在叫芙蓉莲皇了？是的。我老早就在抖音。这，你这反差美吗？没想到你为什么手上要摸着这个小布小桌布？害羞。我们特警啊，害羞。特警啊，是特警啊。特警。SWAT 啊 ，SWAT。小卡拉米。SWAT 啊，小卡拉米。哎呀，好家伙。小卡拉米。哎，感谢医保老板，自我介绍一下，来自何方？来自江苏。今年19。今年19吗？啊，19。真的19吧？真的19。发际线。你这发际线不是19岁的，发际线可不是19岁的，真十九。已婚婚否？没有女朋友。没有女朋友。好，喜欢猛男这一款的，关注一下我们的芙蓉年华。换个位置。兄弟们坐的。没事。前那个冷菜吃两口的。Hello, 大家好，我叫九了个九。九了个九。九了个九。对。251不是250，真不是250。不是 ID 到直播间 ID 到底叫什么？就叫9了个9，就叫九了个九。哦，不怎么发弹幕。江苏出产，今年26。江苏产，今年26。单身否？单身。他们都叫你250。他是意外。他们都叫我250。意外。他们都叫你250。来，这位帅哥，自我介绍一下。大家好，我叫洒洒水。洒水，你就是洒水。对。第一次见面，我们是初次见面吧？以前来过吧？以前没有。初次见面。这个很像一个明星，啊，很像一个明星。我来自苏州。你来自苏州吗？对，我是苏州的。你也是？你住在苏州？我跟你挺近。挺近啊？啊。你在园区？我在园区的。你也在园区？我在斜塘那边。哦，斜塘，就是斜塘老街那个地方，我经常去吃面的。对。哦，OK，那你已经结婚了？我31，结婚了。31已婚，31已婚，带个儿。对，有个儿子。好的。好。大家好。评价是周兆龙。没有。常威。老班长。哎，是蛮像的，这么一说是蛮像的，侧面是蛮像的，周兆龙，真的蛮像的，尤其是你这个笑起来，这个眼睛这儿。真的很像，老了，有点年纪。任务，哇，任务，忘了。我们有任务，一句为啥？就是因为台风，厦门没有过来，本来是想过来小西庄。对，小西庄，因为厦门台风没过来，本来是打算过来的。可惜了。对。大家认一下小西庄。啊，好，给个静静。熟人，小西庄老熟人了。对，洒洒水，小西庄都是老熟人了。好，有空一起吃碗面。
来，大家好，我叫喜欢看书的阿鱼，28岁、啊。慢一点 ，ID 叫什么？喜欢看书的阿鱼。喜欢看书的阿鱼，你为什么发抖？你又不是十八岁，你28了。28，来自浙江宁波，单身。好。喜欢看书的鱼啊，文静款，这款是文静款，有台风剧本，我得记一下啊。喜欢看书的鱼，撒撒手。等阿龙啊，在了，还有谁？还有谁？到阿龙这边。我还没有找到。换个位置啊。自我介绍一下，这位兄弟。大家好，我是祖国好苗苗。再说一遍。祖国好苗苗。祖国好苗苗。然后他们一般叫我二苗。你一直叫这个 ID 吗？对，一直叫、这个。你是个潜水员吧？我好像没。我一直潜水。印象比较淡薄一点。我一直潜水。自我介绍一下。然后我来安徽的嘛，然后32了。32了。小孩3岁了。啊。所以。OK 我。家庭美满，身体健康。对。祖国的好苗苗，为什么叫这个 ID？ 就是顺口，一开始叫纯洁好少年，祖国好苗苗。纯洁好少年好一点，祖国好苗苗这个。好，帅哥阿龙，哎 ，Eclipse， 龙哥呼声特别高，龙哥害羞了。Eclipse，ID 是 Eclipse， 湖南株洲人，啊，跟你那一个地方。Eclipse， 对，为什么叫你龙哥？因为我的真名里面有个龙，这是我的任务。知道他为什么叫他龙哥了吧？啊，不对，这不是你的，这不是你、啊，这是我的任务。因为我现在在广东，Forget 的心呢，因为去旅游去了，本来是要跟我们一起来的。叫什么心 ？Forget 的心。哦 ，Forget 的。阿星啊。阿星不长这样呀，阿星。他就长这样啊。阿星就长这样。他给我发了红包，特意让我们挑一张帅的。不是阿星这个朋友圈我也看了，他不长这样，真的，真的这个 P 的太厉害了。一个说的对，一个说的对，但是收钱办事没办法。哦呦 ，Eclipse 老板，我想他为什么叫阿龙？那阿龙一直罩着我们这个季风吧？名字带龙，没办法，他社恐。坐着都坐着，这么坐，本来就是。他就是我不来，他不来，我来他就来。你说季风这人。哎，季风其实跟我小学同学长得很像，真的。小学同学有个就长得跟你特别像，我们俩3年级的时候天天打架，他打那个汪家拳，我。哦，照一张，照一张。哦，好好好，那个头发帮我们拿一拿。好，麻烦帮我拿一下。哎，同学们该吃吃，该喝喝，我动作有点慢，不好意思啊。好了，我们一起来你不得灭一下，不能灭，真不能灭，真不能灭，灭了直播间就炸了。什么东西？他说我们这次是两个瘦子，他们没出席。接我们。好，接我来，接我。我们搞一个反差一点。你不出来的话。我的照相机有点那个，照片会起雾的，我起雾的，这要上多少场？真起雾，再来汪了。我就是
逼的。总也上个一圈、啊，那你也在要不我们放假。两块面比较和谐，对吧？这个，这里是我。记住了，如果没有花，没错啊，你那是房山吧？不是房山本南吧？辛苦头啊！没事没事没事。来呀，我家。你先来的。我不用，我后来。行行好。直播间阿弟没事打招呼。慢一点，慢一点。直播间阿弟没事打招呼。没事打招呼。对。打招呼好多啊！直播间好多打招呼。好多好多。以前一起玩过游戏吗？打招呼。以前有。有吗？那个帝国神话斧子来救我。帝国神话打刀斧，我反正记得有个打刀斧印象蛮深刻的，就是没事打刀斧啊。对，小伙子非常的帅气哦，还有一颗美人痣。必须的。方林，十八，那就是出产地。你十八？对啊，我十八。几几年的？十八。几几年的？问你，你十八个头，你几几年都不知道？三十岁，出产地。山东的。山东壮汉。山东壮汉。婚否？婚否？没有。婚姻状况？女朋友加我。好，还是个帅小伙，山东帅小伙啊！没事打老虎。咱俩怎么说？咱俩就站着介绍一下。啊，云哥你好，王奔奔，王奔奔，王奔奔啊！你是王奔奔？对啊，我是王奔奔。你是王奔奔？对。哎呀，又是一个网络形象和现实形象严重不一样的同学啊！啊。不是你是不是理解错了？我不是群里的那个，不是群里的老猫，老猫不，我的皮套人。有两个都叫王奔奔吗？对，老猫是我的皮套人，他就每天在群里说话的那个不是我。哦，行行行，那是皮套人。自我介绍一下，自我介绍。大家好，我是王奔奔，今年25岁。今年25。对。产地？产东北。产自东北。产自东北。婚姻状况？婚姻状况，未婚，有女朋友。未婚有女朋友，过。哎，感谢刚才的这个 NP 陈大帅哥老板啊，谢谢 NP 陈总，壮帮忙谢谢啊，壮帮忙谢谢大壮。大云哥，我正午阳光。正午阳光吧。怎么昨天镜头里看着好像是高一点的？还行吧，还行吧。昨天镜头看着跟今天不过今天镜头里更帅了。这个我34了，已婚，有两孩子。34已婚带两娃，对呀，带两娃，我也想当的， okay, 我也想当的。好的，成功人士，成功帅哥，正午阳光老板，好，坐坐坐。不对，我昨天看你好像是又高又瘦的。不是，我那站着是这个位置吗？视角的关系吗？视角关系。来，云哥好，云哥好。好，这位小兄弟自我介绍一下。武松，平时不打字，不说话，不发言。不好意思，我打断你一下，我怎么感觉你有点像陈小帅？陈小帅，你真的不是陈小帅吗？真不是，你是不打字不说话的朋友。对对，我应该是 ID 就叫这个。对，应该是零几年，2015年开始看的直播，看到现在，但是正好读书嘛，时间蛮长了，但是一直不打字不发言。未婚28，未婚28，对，产地湖北，产地湖北，好，真的很像陈小帅，真的，确实不是。确实不是。对呀、啊，重量级来了，重量级。坐好。我是 CMP，CM 胖哥啊，啊是茅山火锅游戏俱乐部的群主啊。本来临了，本来想当个女舍友给大家看看的，可惜他最后割掉了。我印象最深刻的就是 CM 胖哥玩那个帝国神话，你造的那个人体型跟你差不多。哎呀，是不是茅山最大只还有带上去？好吧。那边兄弟不一定服你啊，里面还有两个。等会儿比一比。行，今天有一个顶肚皮大赛哦。哎呦，来，我感觉你是个潜力股啊。哎，肉蛋充值。自我介绍一下。哎，我是先胖哥啊，先胖哥。30岁未婚，然后进一个小公司叫俊凯商贸，大家可以关注一下。叫什么？俊凯商贸。俊凯商贸。哎，我看看俊凯商贸。
合伙的，合伙跟毛山兄弟合伙的。那这这位兄弟一起叫叫叫。啊，我是二点无所谓，然后叫我小二。叫什么？二点无所谓。二点无所谓。马家俊。马家俊。你这直播间 ID 叫什么？就叫二点无所谓是吗？我可能打字发言也比较少。就是你跟他是一起合伙兄弟开的那个。没有。自我介绍一下，自我介绍一下。我25岁。二十五。马上结婚了。马上结婚了。年底。你30没结，他是马上结了。兄弟自由一点。兄弟闺蜜帮你安排一下呢。哎，可以。马家俊介绍了。马家俊介绍了。马家俊介绍了。坐一块儿，跟先碰个坐一块儿的。好，那这个马总成功人士带带我们碰个老板啊，带带我们碰个老板。来。你坐坐，你坐坐，你坐，没事，你坐坐。紧张了呀？紧张了，自我介绍一下，有什么紧张的？校叔。啊啊！校叔啊啊啊！怎么了？键盘敲得很猛的那个。然后。这么腼腆的？那怎么？这都是严重的那种反差型。零零后。都是严重的反差型人格，键盘敲得贼猛，线下我哎呦腼腆的一逼。然后年龄就是00年的。00年的。23。然后我今天也带任务来的。带什么任务了 ？MP。那个陈老板让我拍你肚皮。什么？陈老板让我狠的拍你肚皮。哪个陈老板 ？AMP 陈。哦，来拍吧。陈老板送过火箭了，拍吧。来个镜头。来呢。几下？来三下吧。给老头30下。30下。30下。好了，大家好，我是牛奶，然后直播间名字是 Milk。Milk baby。不是，你是牛奶啊？我是牛奶。你怎么是牛奶的？我是牛奶呀，我就是。你怎么是牛奶的？我就是牛奶。你不是牛奶，你上次鸭师傅那个婚礼参加了吗？是两个人。没有。哦，一个是奶牛。哦，不好意思。那你跟鸭师傅一起玩那个打枪吗？啊，对，一起玩。就玩得很好的那个。职业选手呀，对啊，哦，今年22岁，产地浙江，真的一级职业选手，对呀，真的呀，我是看云哥玩那个绝地求生，然后不是，那你好好发展，别放弃啊。他60级打那个卡丹哥，他不卖我锤子，我到现在还记得5000级，他不卖给我，我到现在都记得。我之前看云哥玩 PUBG， 然后自己也玩嘛，然后后面就加入职业队了，嗯。然后，后面跟688就是，玩魔兽的时候，那个 MC， 跟小迷弟都是玩术士的。那会儿哦，鸭师傅说的是奶牛，奶牛年纪特别小。我是牛奶，今年22。啊，大家好。好，很腼腆，很嫩。那还继续那个，还继续你的职业梦吗？没有了，就随便玩玩了，娱乐娱乐。现在玩维权。那个现在做检测了是吧？瓦洛兰特跟鸭师傅一起玩的吧？对，跟鸭师傅一起玩。我记得就靠你大腿，对，就靠职业选手就靠大腿了，特别厉害。这一款我估计有很多女生是喜欢的。哎，说实话，有点像乌兹，真的，这个面有点像乌兹。我们介绍完了，有女朋友了吗？但是啊。产地没介绍一下，产地。产地浙江嘉兴，浙江嘉兴。哎呦，谢谢吉珍，感谢吉珍恩总，谢谢吉珍大帅哥老板，来。逗我呢。又是一位强壮的兄弟。我布鲁斯利。啊。布鲁斯利。你是布鲁斯利啊？我是布鲁斯利啊。不过你的身板确实挺像布鲁斯利的，布鲁斯利给人感觉就是。壮。产地。产地。年龄。上海。上海你啊。年龄。真实年龄还是网络年龄啊？真实年龄。今天玩的就是真实，28。婚否？婚姻状况？有女朋友，有女朋友了。谢谢，感谢张总、张老板啊。布鲁斯利有女朋友了，28，撒海宁。那都可以过了。过了。主要我还带着个兄弟过来。这个也是带着的兄弟。这个严隆重介绍一下我们的马明店仔店。马明店 ID 叫什么？就叫宰店，就叫宰店。宰店，宰店。啊，是我们就是我一起玩帝国神话的朋友了。啊，帝国神话这一桌其实大部分都是，这一桌都是一起玩，都是那时候一起在玩帝国神话的。对，退了之后好像是先碰卡，然后就哎，那没事打招呼发的 ID 啊？你在贴吧发的帖是吧？招人。
是吧？我有印象的。就啊，我知道你们把那个打了嘛。最早一白发跟你们一起玩的那时候，对吧？一白发已经不行了。一白发不行。是个白菜。啊。对。不如炎炎一点。最后因为玩的时间很长，大家都坚持下来一起在那玩，然后还有那个就拿了那个称王了嘛，对吧？是吧？称帝，赛季拿了个冠军。然后这里是我们的伐木怪兽。王奔奔，王王奔奔呀，他王奔奔说是葡萄人是什么意思啊？葡萄人，懒猫在那个群里顶着我的。哦，对，就群里面有两个王奔奔，就是懒猫一直用的他的 ID 来。哦，明白意思了，明白意思，明白意思，明白意思。那原来 ID 也叫王奔奔？对，他一直是王奔奔。然后懒猫上的你的 ID？ 对。但说话的是那个，明白意思。说话一直是懒猫。来，我们这还有个腼腆的小伙。好呀，好呀。我上海朋友，你都说了，今朝又看了起，坐哪坐哪，来，又是一位腼腆的小伙，社恐男孩，等会儿谢谢信封老板送的一个抖音号，来，不打字不说话的，也是不打字不说话的 ，ID 叫什么吧 ？ID 一条杠啊，一条杠，最后一天来的是吧？对，我印象蛮深了，因为最后一天你报名来的，对，你怎么这么紧张啦？社恐啊，没办法，社恐。哎呦，放开点，都是老爷们儿，又没什么那个，对吧？介绍一下自己呗，年龄、产地、婚姻状况。27，产地嘉兴。上海嘉兴。未婚。哎，好，还是一个很嫩的小伙。还是很嫩。有什么要对观众朋友们说的吗？祝大家身体健康，特别是云哥。好好好，吃好玩好。坐的，坐。哎，合照。啊，任务，我来拍一下肚皮。等一下。没有啊，你先拿一会儿，我帮他们合个照。你先拿。OK。坐，你先坐。没有，我帮你拿着。这里房间好一点。你先随便拍拍。哎，我拍拍你。他就咱俩一起了，可以，我就让他俩一起来着。我跟你聊，可以的，来，最重量级，你们三个放得下吧，云哥变瘦了，云哥瘦了，我好，你走，我帮你拿它。你走，我帮你拿。你不弄三十下肚皮吗？啊，来，先帮我拿。来，我帮着来。三十下。兴奋的。兴奋，老弟，我给你拍了。你数着呢，不是数着呢。认真点。兴奋，对兴奋老板认真。兴奋老板看好了啊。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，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。送三下。肚皮会有点酸。谢谢幸福老板，。我们开枪了，自己睡下去，先来这桌，来。你们这儿很沉默啊。社恐，全都是社恐，话都不说的。菜吃了吧？是。水喝了吧？喝了。哎，大家好，你好。自我介绍一下，我直播间 ID， 我直播间 ID 是西城踏雪，我今年叫什么？西城踏雪，西城踏雪，刚才说过了，对，我
二三，这镜头把你拍的特别的白嫩，像雪一样白，西城大雪。今年二十三岁，然后苏州的。苏州的，嗯、苏州在什么地区啊？吴中区。吴中啊，那也蛮近的，离我蛮近的。西城大学苏州，哎，你也是最后一天报名来的是吧？对，对，就昨天，我好像有点印象，就昨天报名来的，然后拉进那个群的、啊。对的，是的，是吧？昨天还前天？前天的，前天，然后拉群，然后昨天进去汇合到大群里。对，是的。怎么样？现在这个肯定是未婚，有没有女朋友？没有，没有女朋友，好好努力。这听到是老板啊，这一款是非常嫩的啊，有女生有看中可以联系一下。西城大学，左右开弓来，这也是个很嫩的小伙。边云哥好了，直播间 ID 说一说。我是错过了站台。声音大一点，没事办吧？是的，是的。错过了站台。错过了站台。对对。错过了站台。对。错过了谁？错过谁就不能说了。有过伤痛？没有没有。有过经历？就是随便取取名字。产自哪里？扬州的。扬州啊，扬州小伙。我现在就在上海上班，所以我现在上海工作。对，然后就离得很近嘛。错过了站台。扬州小伙现在在上海工作，对，婚姻状况，有女朋友了啊，直接就有女朋友，过，有女朋友在这装什么嫩，你这人真是，来，这位小兄弟，自我介绍一下，大家好，我是 CCCX 英文名啊 ，CCCX， 不要抖，你怎么抖了？你是我是现场看见第三个抖的，不准抖，咱们这里都是铁血男儿，怕什么抖？大方的说啊 ，CCX 好，不要紧张啊，没事。我今年27岁了，然后和他一样来自扬州啊。你俩都是扬州兄弟啊？对，三都是。原来就是好基友、好朋友，三个都是是吧？他们俩是我给你发展的先生，是吧？好。就介绍一下那个嘛，介绍一下这个婚姻状况，有女朋友吗？有女朋友，走，这两个腼腆了半天都有女朋友，走，来。啊，这位哥一看就跟我体型差不多，脸型也差不多。我是妈妈红烧肉。啊，妈妈红烧肉好。我今年25。这么腼腆？没有腼腆。看到。你跟两位兄弟一样，也是有女朋友的。对。扬州。对。25。已经有女友了。对。走，你们仨一边走，仨坐一边去。不用关照了啊。怎么这么拘谨？有女朋友的人怎么这么拘谨？你看他的坐姿，他是这样坐的，两个手放在这下面的，你是太夸张了这。好，这位小帅哥自我介绍一下。我的 ID 是张志明，来自福建厦门。张什么？张志明。张志明。对。不是实名上网吗？不是实名上网。不是实名上网。纯 ID。纯 ID 叫张志明。对。为什么会想到用这么个 ID？ 因为有一部电影叫《志明与春娇》嘛。哦。然后那时候就觉得这个 ID 很好了，就叫这个。找了一个春娇一样的女朋友。没有，单身。是单身吗？春娇不见了。谈过恋爱吧？谈过。来自福建。对。张志明。特地躲了个台风过来看你。好，谢谢，感谢支持。好。嘴上怎么了？可能是划伤了。昨晚喝酒喝多了。昨晚喝多了。昨晚被摄影抓去喝酒。好。我来你叫不胖 QQQ。原来你就是不胖。那你不胖吗？胖啊，我200。200。标准200。跟我差不多，今年又白又嫩，今年26，又胖。我跟他是一起的，我们是同乡，高中同学，福建的好朋友。福州，他现在在厦门工作，我在福州。你也是他发展的下线吗？我是他发展的下线，真的。但是他这个 ID 我很熟哎，张志明，我好像可能读到的少一点，对吧？可能是不怎么也应该也是老师友，因为不胖特别熟悉嘛，这 ID。是张志明可能读到的少一些。但张志明，你说他是他发展下线，那肯定就是老水友了。这次是我在台风中救了他的啊！他是最后一班车，他再晚一班车就来不了哦，被困在岛上。正好带上，非常极限。对，昨天喝多了。昨天难以言喻，有阴影。昨晚喝的有点阴影了，真的。没事，今天缓一缓，今天缓一缓。你怎么样？你是有成家了还是？没有，跟他一样。还没有光过一条，嗯，哦，好，行，那就这样。好，今天吃好玩好，好兄弟，那个到时候一起这个找一对小闺蜜，找双胞胎是吗？不是，他是志明嘛，他找春娇嘛，找春娇和春娇的闺蜜嘛，啊，就解决了嘛，你们俩好兄弟嘛，对不对？好。哎呦，
还带了一些那个嘛，就是 CJ 的那个一些周边是吧？来，这位腼腆的帅哥，自我介绍一下。我叫那个蝎子来来，那个 ID 叫。你就是蝎子来来。鲨鱼辣椒。啊？对。那我就是鲨鱼辣椒啊。你为什么叫蝎子来来？我是随便取的。随便取的嘛。对。是因为喜欢看动画片吗？还行，就蛮印象蛮好的。97年的来。九七年的。浙江。九七年来自于浙江，这个婚姻状况。没有。未婚没有女友，对，好，这一款很腼腆啊，有喜欢的女生友可以联系一下蝎子来来，后面还有应该是 XZLL 对吧，印象蛮深刻，大梦百万秋吧阿姨啊，大梦百万秋跟我战友很像，我有个战友叫曲玉明的，真的长得跟你真的很像，谢谢职业老板，百万秋老板怎么说，我江西人，江西人，江西南昌，跟我祖籍是一块的，难怪问了一下我祖籍，我还没记过祖。我听你说过你是这样，有一次回去，对我陪我爸回去，但是我没去，就是我到了那我就在那休息，然后我爸是在江西南昌，对肯定是江西，祖籍是江西的，29岁，但是是不是南昌我不知道。29岁有女朋友，他说29岁有男朋友，我听到了啊，有女朋友，大问百万秋给大家隆重介绍一下，直播间叫什么 ID 叫什么 L 什么的 L 什么的，那叫 L 什么 L I T A U I。不是，他的那个英文名我一下不记得是叫什么了。那你刚才为什么第一反应说大门百万秋29有男朋友？因为这已经掰不过来了，我跟你说，真的。他们都说我是女水友的，气死我了！好多人打的说是他是他，你看哪？是我。不是，是那个 A 什么啊？是他，这个、这里，LS，点开看看。我也看到了，点开看看，点开不能，点开看看，我不行，点开看看，没了，同学们，哎呀，点开了吧？检查一下，点开了，是的，我看到了，是的，点开了吗？是女的，是女的，能点开吗？是女的，哎呀，可以，恭喜百万秋老板，没有。完了，直播间要那个了。让你虽然艾特他一下，我看到了，害羞，挺漂亮，我看了，同学们加他，那怎么全艾特出来了，我操，这应该是我目前全场的唯一一个江西老乡，对吧，有缘，好吃好喝好玩，好，哎，好，吃哪先吃哪，动筷子哪，来到这一桌了，那先咱俩先介绍一下，我也是江西的，你也是江西的，这小兄弟特别精神，来过来呢，哦要合个影，对我给忘了，那你帮忙拿一下，你先坐着帮忙拿一下，好，对，采访一下，刚才跑哪去了兄弟，我就坐在这里啊，本桌最高的哥，自我介绍一下，我是 XGF 啊， XGF， 哦 XGF， 嗯，你在那里狂发消息说云哥是不是没位置了，对今天我是不是那个啊，我印象蛮深刻的，嗯，好，嗯，自我介绍一下，我30岁了，我有孩子了，30岁有孩子了啊，先错跳过，不用介绍哪了，那个来兄弟帮忙拿一下，好，咱们找个有光线的地方吧，可以，这样的话没问题，可以，两个人一起来吧，啊，那边，不是，这拍照是这个兄弟帮忙拍的吗？没有，我就帮我拍一下。你都拍了30下了，这还能拍照？这不行了，又拍出来了。好了，哪个手机？好了，好几个，你发给我，我帮我有。要不江西的兄弟行吗？哎，不是你那边，来，杨帅，杨帅。帮我帮你，哎，还有你，来，扬州三千一起来，来，扬州下线一，扬州下线二，跟我们四，这不行吗？我先站着，可以，先站着，来，哈哈
接着来，还有这个，还有你特别兴趣的。你看，我都江志明。来，采访到这位兄弟，就这位，特别结实，也是江西的老表。对，江西老表，不应该叫江西老表，江西的这个老乡啊。对对对对，来自我介绍一下，我直播间 ID 叫啥？芜湖，芜湖啊，芜湖就叫芜湖啊。哦，你是英文版的 W U H U。对对对，啊，那一说就知道了。对。产地说过了，江西。27了。27，婚姻状况。带女朋友过来了。带女朋友过来，人呢？没，他没过来吃饭，我自己过来的。带女朋友过来，女朋友没过来吃饭，你自己过来的。我想给你宣传一下，真的，你带女朋友过来，你自己吃饭，女朋友放。他说太多人了，不好意思。没事没事没事，不过这个操作真的牛逼，兄弟，真的牛逼，真的牛逼，真的牛逼，这真的牛逼，坐坐坐。来，这位小帅哥自我介绍一下，坐着说的。有点像超，这里我是幽默，我原来的那个 ID 叫唐雨墨。原来叫什么？唐雨墨。啊，现在叫幽默。啊，对对对，从熊猫开始看起 GTA，然后看了好多年了，差不多有8-9年了吧。反正我也是第一次线下跟云哥见面，所以我现在特别感动，特别激动。我从昆明飞过来的。从昆明过来的，对对，那蛮远。昆明过来应该是最远的吧，算是。对对对对，昨天航班延误了2个多小时，啊，然后11点多才到。辛苦了，小兄弟，辛苦了。没事没事，我自己一个人来的吗？对对对，就是一个人来的。我就是为了见云哥啊。好，真的，云哥，我太，等会儿了，没事，等会儿一起。啊，等会儿一起来。等会儿。介绍一下那个叫什么年龄和婚姻状况，介绍一下。我8岁。28，26，开玩笑，26，然后单身啊，好，来，这桌的兄弟都介绍一下，都转一圈，兄弟们管兄弟们吃啊，啊，应该，别客气，别介意，吃吃喝喝，我那个墨子轩，我最后参加的，苏州的，29，很近，有女朋友，啊，很迅捷，很快速。紧张。是墨子轩吗？嗯。墨子轩29，苏州，有女朋友。嗯。小兄弟很潇洒，这整个姿势很飘逸，很潇洒，人生赢家。过，有女朋友直接过。Hello, 来，这位帅哥，自我介绍一下。ID 是 SO7EDA。SO7EDA。好像也是最后一波直接进的那个。对对对。对吧？我记得是最后一波进的那个。我是不打字不说话的老水友了。啊。印象蛮深的，我是无锡来的，对，很近，这就苏州，离苏州很近，对对对。然后我也有女朋友了 ，OK， 我也把女朋友落酒店了。你跟他操作一样的，对对对。这个芜湖和你来参加聚会，把女朋友放酒店，喝醉了再回去，没有，再给一个交代。刚还在那个呢，就查岗，过。离谱，真的离谱，太离谱了。离谱，来，这位帅哥，自我介绍一下。我直播间 ID 挪威鸡的梨。哦，挪威鸡的梨，印象很深刻。对啊，很喜欢挪威鸡的那两颗梨吗？对，想试很久了。有没有跟他这个当面说一说？还没有，我怕他躲我太远。不会，你就直接正面上吧。我那个昆山过来的啊，那蛮近的。对，兄弟蛮近的。26，单身，好。看你直播从斗鱼看到高二，我现在都大学毕业3年了，看了好久了，也是非常非常开朗乐观的一个兄弟啊，直接摸起来，挪威人就在那儿，直接摸起来，来，大家好，好，这位帅哥自我介绍一下，ID 是混宝宝，也是最后一波。啊，但是我这个就是那个从刚开始某鱼啊，再到某猫，再到那个某鸭，我今天还看杨妹在群里说你的，
在吗？啊，在吗？啊，然后那个产地是嘉兴桐乡，就在苏州的边上嘛。啊，蛮近的，蛮近的，蛮近的。然后正好这两天休息，然后就来了，然后跟他们差不多，我有老婆，然后也是拉酒店了。但是不一样，不是你们这桌是干什么的？他是怀孕了，然后不方便来，哦、不方便。那还是老婆蛮开朗的，老婆还是蛮开朗的。我们直播间有个，老婆说不定看着呢，老婆在看着啊。我本来想拉他一起来的。你女朋友在看直播，你回去不把你抽死啊？什么活呀这是？来，大家好，我叫听涛声，听涛声，听涛声，对，就是平常就看直播。就送礼物，平常不聊天那种，嗯，不打字那种，送钱就行了。嗯，我没有女朋友，然后是来自海宁的，嘉兴海宁。嘉兴海宁。对，那和他很近了。很近很近。和他很近，你跟他是好朋友。你是不是说的那个说？对，计程车那个。对对对，有刮那个。哦、我今天开车过来。这位老板开得很有气质，一表人才，很有气质，和我们桌上的小屁孩格格不入。我会。29，29，肯定是要求很高，一般都看不上。云哥还是多么幸运。好，谢谢老板。哎，云哥好。好，谢谢老板。你好，小兄弟。我在抖音就叫戴胜利，以前的平台叫 Mr.Y1988。Mr.Y1988。对，平时就喜欢看，就不怎么打字的。也是不打字不刷的朋友。也是。就看游戏啊，然后产地呢就广东茂名，在广州工作啊，35岁，我是老实人，啊、可以找我接盘，真的。吃好玩好啊，来一个。我是失恋老水友，ID 是天蓝色，以前在虎牙叫菜狗子蒸鸡菜，菜狗子拿什么来着？菜。菜狗子蒸鸡菜啊，菜狗子蒸鸡菜。现在天蓝色，然后再抖那你最早肯定是个小屁孩了，不用看了。28岁，未婚，单身。很多年前是个小屁孩。是的，18岁开始看你直播。啊，失恋老水友。来自哪里？来自安徽芜湖。对对对。未婚，我也没有女朋友。单身。OK， 可以。这是一位笑容很灿烂的小兄弟啊。到这吧，到这。自我介绍一下，这位朋友。我直播间 ID 是天才训练家。天才哦。对，就昨天。最后末班车。对。末班车。末班车印象比较深刻。我产自湖南的，但是我在嘉兴工作。那你湖南昨天赶过来？没有，我在嘉兴工作。哦，你在嘉兴工作，嘉兴过来还快。对，嘉兴离这儿比较近一点。工作应该参与工作挺久了吧？三年。来这边3年。啊、哦，来这边3年了。然后26，目前单身。你的称号叫麻辣香锅啊！你的称号叫麻辣香锅。这不麻辣香锅吗？好，也是单身是吧？对。嘉兴工作啊，湖南，吃好喝好啊，天才训练家，是不是喜欢看宠物小精灵？啊，对对对，我就是喜欢才取的这个 ID 的。找个兄弟帮忙拿一下吧。西城踏雪，来帮忙拿一下，我记住 ID 了。来，这有男的兄弟。这有点。再过来，你这个可以吗？可以吗？还是要换个位置。多少人？我也是从高中大学开始看的。OK。专职摄影师，一个人。
也有点好吧。哦，就是这时候可以遮住，至少你没有出事，对吧？回去挨打，参加一个这个全部是同性的聚会，没什么，吃顿饭，同性的才危险。还有要拍的吗？后方无穷是吧？不能是被他老婆知道，都是男同。好，哎呦，这样的，咱们你们是开开会的，没事，两样再来一下。你再看一下呗。大家坐好，吃好喝好啊！哎呀！里面还有三桌，不好意思，我来晚了。哎呀，不好意思，来晚了。哎呀，坐一会儿。哥几个吃的还满意不？满意。还行不？倒一杯可乐。倒一杯可乐。哎，雪碧吧。行。别忘了倒一杯。喝口水。应该瘦了。啊？瘦了。今天来的时候挺胖的，现在一会儿就瘦下来。哎呀，小石头，这时候就认识一个小石头。小黑牛，小石头。对。小黑牛是练健身的吗？啊，我没有啊，减肥。我今年开始减肥，也今年的。等会儿啊，把镜头调一调。没调好，稍微等一等。好，茅山小黑牛，今天给你拍的特别的白。啊，来自于，自我介绍，宝什么眼镜店？宝新源。原是宝城吗？后面有个括号，原宝城眼镜店。原宝岛。原宝岛眼镜店，现在叫宝新眼镜店。对。好，眼镜店老板小黑牛，啊，经常练健身，然后每天中午吃两大碗饭，依然胖不起来。三盒，看着非常的健壮，但是这会儿摄像头对着他又非常的害羞。啊，我还好，还好，还好吗？啊，我感觉你特别的社恐。我还不算社恐。每天碎影都给你点一点外卖是不是？他是绊脚石，好多人都点，他也点过。这么多，这边好多兄弟都点过是吧？他点过。啊，然后硬狂点过，然后还有一个猪。但他看着确实一点都胖。我原来220呢。啊，你原来220？二月份我还220。那个，小黑牛，小石头原来多重？我最重也就160。最重的时候160。我现在150几多一点。那有个摄像头下的拍的你一个穿西装的那个，那位是给你拍扁了吗？拍扁了他的摄像头。所以看着那个西装特别大，人特别的壮。其实你是很瘦的，关你现在多重？也160。现在多重？现在155吧。啊？有吗？我比较壮，属于那种。啊，你跟这个小黑牛是一个地方的吗？对，我们都是晋江的。都是晋江。对。晋江还是镇江？晋江。晋江。立字旁一个青是吧？啊，对。江阴。立字旁一个青。就在江阴跟你。那 CJJ 是不是也是晋江？CJJ 他南通的。他是南通的。他算南通。他南通的。啊。
那你俩是一块过来？是，还有是男童，是男童，还有那个光芒，光芒他是男童还是男童？男童，他就是男童。还有光芒老板，他本来住在这里，我们一起来的。人呢？他去拍照去了。哦，拍照去了，好。小石头大家很熟了啊，小黑牛对，很壮啊，我还好，还很壮，我只是减了，很壮。二月份的时候还是二百二，本来二百多斤的。说实话，小黑牛你有点像刀哥啊，就那个就那个，啊，有点像刀哥那味道，真有点。不过小黑牛挺腼腆的。你的肚皮我特别行。哎，你三十了吗？我马上四十。好好说。我八五年的。你八五年的，三十八。我马上四十了，哎，我属牛的，跟我差不多。小那个小石头，小石头多大了？我九四，二十几块钱。小石头九四的，那差多了。他八五年跟我差多了。我来我采访一下旁边的兄弟。走走走，一哥，什么一哥？一哥，小熊猫。大家好。啊，我是小熊猫呀。小熊猫，你是小熊猫啊？对呀，我是呀。没见到之前，你们想象他是这样的吗？你以为我什么样的？我没想象到，我以为他是个瘦子。结果那玩的最玩的最多的一个乔乐兹儿，鹤顶红下酒，对，跟你玩的比较多。对，还有桃子，桃子人呢？桃子好像要出差了吧？你怎么这么装的？啊，我是戒了烟不就这样吗？你怎么这么装的？戒了烟嘛。哎，他这个脸好熟啊！哎，我想想，对呀，你这一瞬间我看你这脸好眼熟啊，特别眼熟。阿兵的眼神是啊，是阿兵吗？让你睁开眼，全身是要骑着小熊猫，对啊，老孙有了，对，来啦，帮忙来了，坐哪坐哪，先介绍一下，先介绍，坐哪呢？社恐，来，这位老帅哥，自我介绍一下，我应该跟我年纪差不多，对，差一点，好好说，他是九三的，是九三，你九三年的，对，你九三年的。九三年，我是八五的，他是九三年。不是你太成熟了吧？他的二胎都九三年都有，真的不信。他二胎都好。大哥，你真九三的？真九三的。二胎都几岁？二十八。要证明一下吗？证明。现在的评价是李娜二号，露个脸。哦，是九三，是九三，确实是，确实是，确实是。兄弟们，我看了。确实我看了一眼，真的九三的，李大二号，九三年都三十了，已经二胎了，已经二胎了。啊，直播间 ID 叫啥来着？光芒。哦，光芒啊，光芒。或者说 Stig。STIG， 我知道，我知道。STIG， 你说 STIG 我就知道了 ，Stig 我就知道了。哎，我是不是 Steam 好友？哎，不是那个暗黑破坏神四好友加你了吗？我没加吗？加了，后来加了。加了。我因为一直对这个 ID 有印象，老早就通过了，也一起玩了几回。哎，李娜问你，两个小孩男的女的？两个都是男娃。两个都是儿子啊？都是儿子。压力大，压力大。经历的。小黑牛的，你也二胎了？我没有，我只有一胎。啊，我们家女儿。你坐哪？我们家女儿现在马上上六年。你家马上六年级了？嗯。小熊猫是没想到，小熊猫怎么了？这么喜气的？他长得很可爱的，主要是他眼睛一直是眯着的。没有，我眼睛就这样。我昨天在群里看到他照片的时候，我说他长得太可爱了。太可爱了，确实太可爱了。来，我木木萧啊，木木萧啊，也老是有了。木木萧一说就知道老 ID 了。之前在虎牙叫那个变形大师火之高兴。火之高兴。啊，火之高兴，那时候叫火变大师，但是木木萧 ID 我很熟啊。这 ID 我很熟的，经常发一点弹幕就。啊，第一次见面，初次见面。终于见到。产地呢？感觉啊，上海啊，上海。上海人啊。上海人啊。哦，侬对，木木萧，我想起来，刚也用我讲过是上海人。啊。有女朋友了吧？没。哎妈，几岁了？三十四。你跟他转一块看看。你跟他站一块看看。啊，你跟他站一块看看。你俩坐一块，坐。两个九三的根本就是，不是他三十四，他拿九三的。他九零年的。他九零。三十四应该是八九。上就上吧。八九零九零。哎，他坐了吗？他是坐好了，什么意思啊？他很快，15分钟到20分钟，坐好就可以上。那就叫他延迟点可以吗？可以啊。可以，那你跟他说延迟一点吧。
我也比他，但是我就是比他大。夸张了，这有点夸张了。三十四岁，未婚，这个93年，30岁，两个儿子。最小的已经4岁了。哎，感谢苏七老板，最小的4岁。他最小的4岁。取取经的，老大哥取取经的。啊，老大哥取取经的，问一问的。来啊，这位帅哥，自我介绍一下。我爱大海。啊，吾爱大海。哦，吾爱大海。对，这就是物种，吾爱大海。不是，不是物种，叫小海，小海，小海。有一次，我跟我老婆在那说话，然后你老婆说的不对，然后你老婆为了反应反，对对对对，是这个事儿吧？是吧？对，因为我印象蛮深刻的。你这衣服哪来的？肉师傅介绍的。什么玩意儿？对呀，挺帅呀，吸睛啊，挺好的。这个是在网上做的吗？对对对对对对，定制的，肉师傅同款。那谢谢物种的这个一直以来的关照，这个物种就不用多介绍了，因为肯定是已经已婚有孩子了。上次都是物种的老婆出面啊，帮我老婆说话，把我给狠狠的训了一顿，我的印象很深刻啊。谢物种，谢物种，来，这才是李娜二号啊，来李娜二号。李娜二号，自我介绍一下。Black S。啊？啊。你是 Black S 啊？对啊。Black S 是你啊？对啊。我先冷静一下。我三四。那能两娃了？ 啊那还行，三四两娃那辛苦了。我一直以为你是单身的。你为什么老是给小黑牛点外卖？我就点过一回。只点过一回啊？对。那他已经深深的记住你了。那我就点的油水比较厉害的。好，那个身体健康，家庭幸福美满啊！谢布莱克斯老板，来介绍一下这个年轻的小帅哥。我抖音新 ID 吃兔子的萝卜头，吃兔子的萝卜头啊？对，怎么跟那女水友 ID 差不多？女水友叫吃兔子的萝卜喵，你叫萝卜头。不好意思，误会了。老 ID 叫什么？老 ID 以前一直都叫装备狗队。装备狗队啊，前面刚说过。对。后面抖音因为新注册的嘛，然后就没改了。啊、这看着挺年轻的，22。再给你一次机会。25。再加一点。26。28。你28。95。别造成这伤。不是你们这种反错反差实在太大了。别造成伤害。你跟我哪一年？啊？你跟我哪一年？你估计98年的吧，准，对你差不多吧，哎，你就差不多吧。开我。你们这一波反差太厉害了。是的。有女朋友了吗？有了。好，过，有女朋友过。有女朋友容易遭观众，容易遭观众的嫌弃。一个。你好，小兄弟，自我介绍一下。我 ID 叫借过。借过啊，对，借过我。你是用单人旁，然后用那个西的，对，对吧？一说就知道了。对，单人旁那个字拆开的那个，就拆开的。然后，昆山人。线上你是很勇猛的，你网上很勇猛的。我你到了线下，你社恐，我只是下来就是打字厉害，说话不太利索。打字咔咔打啊！对，说话不太利索。三四单身。三四单身。对，三四单身，昆山吗？昆山。啊，离得蛮近，就在隔壁。对，现在地铁通了也方便的。嗯，好。应该是老板级的，随意。那你跟他一样了，你俩一样了，你俩都三四了，三四未婚，没女朋友。你们这说这老大哥都得好好学习学习，真的得跟老大哥都好好学习学习。来，云哥你好，我在抖音的 ID 叫乌拉拉，然后在那个虎牙的 ID 叫全康摩汤，我重庆来的，来重庆飞过来的。啊，重庆来的，好。抖音那个原来虎牙就叫什么？浅上墨桑。浅上墨桑哦，浅上墨桑我知道。你说乌拉拉，我就想到那个吃面条的了。浅上墨桑我知道。那个抖音是老 ID 就一直没改过。来，有人找你。哎呦啊！哎呦，怎么弄成这样了？啊！哎呦，你弄成这样干什么了？啊，这你今天要参加线上的这个聚会了？那你衣服穿得好呀，又。啊，衣服穿得好呀，你干什么了你？已经是。啊！哦，猛男东的衣服到了。你要跟谁说话？我就跟云哥说话呀，云哥找你多少事啊？哦，好，谢谢阿呦，你把衣服穿上好吧？你今天穿了个浴袍出来，阿呦，你这，说实话，今天都是对吧？都是各位大帅哥在场的，你弄个浴袍，你有点想勾引别人的这种感觉。啊哟！真的，你这头发弄得又很飘，衣服又穿个浴袍，你这
要给谁传达？要给谁传达？跟鸭师傅说两句吧。跟鸭师傅说两句。他说过了。说过了。请上木桑聊到一半，不好意思啊，没事没事，从重庆过来，我都记得，哎、嗯然后反正现在 ID 叫乌拉拉，以前 ID 叫请上木桑，对，好，然后是云哥，你先猜一下我几几年的，我感觉你应该28，那你猜错了，和小熊猫一年的，那差不多嘛，98年嘛，对，98年现在也没多大呀，25，要小一点，对，不好意思，我把你说大了，啊。九八年水友里算很小的了。对，看从主要是那个时候看你的时候是大学开始看的，就从熊猫开始看，然后就一直到现在到抖音嘛。都说你年纪比较小。年纪小吗？很小，水友里算很小。兄弟块挺大的，但是很腼腆。社恐，社恐，社恐。交女朋友了吗？肯定没交。没有，之前分了。之前分了，交过女朋友，那还不错。有经验。说我社恐，其实我不社恐的。好，那我们这儿，咱们兄弟一起合个影呗。来，兄弟，你帮我拿一下。我来。麻烦啊，谢谢。应该的，应该有。不比。来，那边正对的嘛，正对。到时候发过去，我发群你们，我发群，我发群。OK。我拍照技术不怎么好。麻烦吴总帮我拍一下。我拍照技术不怎么好啊。没事，随便拍一下。OK， 问好就行了。大家拉很多，拍很多的人。老板，你这发型要注意一下啊！你这快哎呀，这咱俩是兄弟，3840，快了，马上奔四了，有压力吗？没有压力，好。40是吧？哈哈哈哈哈！给我放开一点，你的有榜样，本周的榜样啊！加油啊！好兵老要有勇气冲啊！加油，加油！小熊猫刚好18，我想起来了，这一直眯着有点像运动，有点像，所以就把眼睛睁开了，睁不开了，你帮帮我，帮帮我好不好？帮帮我，好了吗？我们这周都好了吗？好，各位兄弟，坐点吃好喝好。来，哎呦，麻烦，辛苦了，辛苦，没事没事。来晚了，兄弟们，不好意思。来晚了。你终于来了，云哥。我终于来了。啊，等你好久。来，这本周的自我介绍由你开始。啊，行，我。你一看就社牛。
我社恐。你社恐个蛋！你看我这么社恐，我先摸一下肚子可以。是，你就一看就社牛，他很放得开。我直播间的 ID 叫云溪。啊，你就是云溪啊！大名鼎鼎，杨妹一直杨妹一直在 call 你。啊，我之前虎牙的 ID。你这也叫社恐吗？我之前虎牙 ID 叫一场质量局。叫什么？一场质量局。哦，一场质量局哦。你怎么改两个 ID？ 就都不认识了。这抖音是之前很早之前注册。不过云溪也挺熟悉的，云溪 ID 也挺熟悉的。对。贵庚了？二十七。产地呢？我是来自四川的，在上海打工的。来自现在在上海打工吗？对对。现在在上海工作是吧？找女朋友了吗？没有啊。没有啊。不是说很多女室友吗？被骗进二十一群，一个都没有。然后抖音十二级也有一个说全是女水友，我又骗进去了。抖音十二级群有我知道啊，但都不是单身的呀。怎么都不是单身的？我都问了呀。有没有单身的？没有。你都问过了？我都没问过，你都问过了？我从来没问过，你都问过了？没问过。说不定别人是善意的拒绝呢。啊？说不定别人是善意的拒绝。你这聊得太直接了，你这。你不是你兄弟，你太社牛了，你这上来。我社恐。你社恐个屁，你一点酝酿都没有，你就直接一上去了。我没有啊，我觉得你调查的不对啊。啊，我觉得你调查不对。行，我让给来。来，先这位兄弟，云溪先帮我们站一会儿。OK OK， 来。不好意思，哎，我这位大兄弟自我介绍一下。ID 叫法式 DLC。啊，法式 DLC 最后一天的兄弟，来，最后一天入群的兄弟。关于女室友这个事儿啊，我有话说。啊。我结婚了啊，跟我老婆可能离婚了是吧？啊，对，就提醒各位水友一下。就是咱们直播间女室友肯定是非常多的，而且单身的肯定很多，只是大家要主动一些。我可以证明女室友她太主动了。对，我不主动。这个云溪太主动了，她上去我社牛啊，她上去加别人，然后问别人有没有男朋友。她不是，她冲到十二级群问里面每一个女室友有没有男朋友，就这样子。就是我没问过，你自己看聊天记录。那你怎么跟他们就跟那你怎么跟他们聊的？看他们说话也不算单身的呀。什么看说话？你这是意淫啊！你是自己你看我在那群里都不敢发一句言，看来没加，没敢问。群里没怎么说话，私底下加了，一直在那聊。我没聊过。好，这位法师 DLC 兄弟，已婚的兄弟再分享一下。就是咱们这桌单身，而且帅哥浓度非常高，替我们这桌争一下婚。好 ，OK 了 ，OK 了，那你这结束了，我结束，就你就不用自我介绍了，因为你已经对，我们没机会。来，这位帅哥，说三十五的这个浓眉大眼。哦这个真的浓眉大眼，说自己三十五是吧？我记得了，你跑过来说三十五，哦哦，是不是说自己三十五？哦，我是三十五。是不是已经喝过一口了？眼睛怎么有点红？眼睛啊？啊，眼睛看到你。这今天不是今天桌上没有酒啊？有酒吗？有酒，自己带的啊？啊，自己带的。哦，稍微有点醉了。这位帅哥介绍一下，怎么会三十五的？几几年的？八九的。八九年的啊？那三十四。八九的。来自于无锡的，无锡啊，那就离我们也挺近的，江浙沪挺近的，离我们这个上海苏州都挺近的。单身？单真的单身？眼睛闪烁了一下，眼神又闪烁，真的这个脸单身的几率真的不高，真的三十四娃娃脸，对吧？有一股那种林志颖的味道，说自己单身，不，他说自己单身的时候，他有些犹豫。没有犹豫，没有零点三秒的犹豫。真单身？我不相信你，过。我不相信你，过。你这是假了。来，这位帅哥。云哥好。来，这位帅哥，你好。自我介绍一下。SD 汉子，苏州汉子。苏州汉子。叫我汉子就行了。你在苏州，你是苏州人，但你在上海工作。苏州人，然后刚开始在上海工作，搬过来。现在呢？现在在上海呀，刚开始。现在还是在上海。8月1号开始。那现在定居在上海了？没有，就平时工作在这边。工作在上海。周末回。你看着应该挺年轻的，你猜我多少岁？二十八最多了，撑死了二十八，绝对不超过二十八。你到不了二十八。我比鸭师傅大一岁。那你九四九八的吗？他九五年。他九五的。他九五年。你九九年。你九七年，你九七年是吧？我九三的。你九三的。那你到底几几年？你九三了。九三的。刚好三十了。对啊。不，你看着应该很年轻，他看着是蛮年轻的，保养的比较好。细皮嫩肉，有女朋友了是吧？你觉得我有没有男朋友？你有女朋友了？啊，过吧。你给他们争取什么呀？这桌还争取啥？来，这位帅哥，自我介绍一下。我的抖音 ID 叫诺兰小萌萌。诺兰小萌萌，为什么叫这个 ID？ 那天晚上你聊的挺多。啊，我没有。我记错了，应该是另外一个 ID， 跟你挺像的。啊。也是有点。以前那个诺兰是《爱情公寓》里面那个。我知道。我就比较喜欢这种 style。
不过诺兰后面演过什么片吗？后面有什么作品吗？我都没看过，我就看过那。但是诺兰那一部已经是《爱情公寓》比较靠后的，好像第四还是第几部了，对吧？是第三部好像。他就是出现的时候已经是一个这种运动女孩，就全方位的一百分女孩，各方面都很精通，对吧？你觉得现实中有这样的女孩吗？有啊，肯定有。那你就是，冒昧的问一下，你现在还是有女朋友吗？没有女朋友。你要找一个像诺兰这样的吗？最好是这样的。ID 是老水友了，绝对是老水友，因为一直读到的聂蓝小萌。以前虎牙熊猫我都是这个 ID。啊，对，因为这个 ID 很熟。对，就说话比较少吧。兄弟今年多大了？你猜一看。我估计你应该有三十了。说实话，一个。三十还是小了点。三十还小了点。三十三。啊。三十三。三十三也小。三十三还小一点。还小。三十三还小。啊。36。跟我差不多，那八七年，对，八七年，属兔子，跟我一样。今年属兔子，这桌都是搞医美的。我们这个桌上的水友年龄差距比较大。好，祝你早日找到心目中的诺兰小萌萌。看得出这位，就是诺兰小萌萌老板，应该是这个对另一半要求是比较高的，对吧？属于宁缺毋滥。不是女朋友，现在随着年龄的增大，要求慢慢降低了。就是说之前女朋友也没少交了。不是。我也八七年，羡慕保养的真好。这一桌确实整体保养的确实好。从这里开始一圈都是养生达人。这小兄弟年纪小了。你猜我多大呀？23吧，你23吧。24。啊，你23、24差不多了呀。初中开始，这一看我从初中看到现在的。啊，初中开始看的。啊，初三看到研三了。小屁孩的时候开始看的。啊，ID 说一下 ，ID 说一下。我抖音 ID 叫没事说说鸡腿。哦，没事说说鸡腿。给直播间的这个学生朋友们说一句啊，这个如果家里面不让你看直播的，就说这个直播间里面还有从初三看到研三的啊。现在已经研三了。啊，研三。不要这么宣传，研三呗就研三了。我们这个也是认识缘分一场，就是十年前大家看的内容跟十年后确实不太一样，现在小孩玩的东西也不一样了，对吧？咱们也算是互相陪伴过了这一段岁月了吧。其实时间过去，我觉得我现在跟这个可能年纪小的小学生、初中生肯定是有代沟了，挺难玩到一块儿去的。当年估计跟你们没什么代沟。当年都是还年轻的，所以我们这个年纪都支持云哥嘛。对，二十多的，还有十几岁的，好多都十几岁的嘛。来，这位这个中锋哥，自我介绍一下。我 ID MXY 啊 ，MAXY，MAXY， 对 ，Maxi， 是叫 Maxi 吗？对，你发音很准。自我介绍一下呗。我上海人。上海人。上海人。啊。28。有女朋友了，肯定有了。别穿了，枪是干牛吗？女朋友？好久干上了。真的，我当时结婚。枪是干牛吗？女朋友？不当时结婚。就哦，俺都不想，欢喜俺都不想啊。那尊重个人选择，尊重个人选择，人家风流才子。然后，就是因为之前谈恋爱受过伤，想明白了。哦，想谈恋爱。如果侬上海侬干上海朋友是有点有。是有的，有的就是。啊，不是经济高头。我晓得，我是讲个意思啊，就是，如果你接触的是上海女孩对象的话，对对对对，她的择偶对象，这个要求会比较复杂一点。上海女孩对象。啊，蛮难搞的，实话实讲，蛮难搞的，而且丈母娘老的，然后也谈过外地的，就是有的外地的，说句实话，是好骗一点。我觉得就是结婚哎，我确实是外地小姑娘好，真的。刚老在我，但是也有喜欢的上海人还是最喜欢的，就是喜欢，有故事。好，那就这样到这儿，咱们把故事留在心里，兄弟吃好喝好，来。你参加会的时候可以。轮到你了，刀哥。我胜利宝宝呀。你是胜利宝宝啊？你是 ODS 啊？啊。你是刀哥啊？跟足球过一辈子，哎，对的，专业足球爱好者。女朋友得过不啦？女朋友啊？哎，也没得啊。你今天我能帮我讲侬是胜利宝宝了吧？你就帮我讲了句我的，是我听清啥子啊？啊，对啊。我说大概啥子？也不知道最。哎呀。但是你的热爱很就是很纯的，你就是一直一个特别喜欢足球的人，你时时刻刻的在群里分享你的足球快乐，嗯，
分享这个足球的信息。是的，如果没好，你我的自家自家里面好吧，对吧？有喜欢的女孩吗？没有，没有，没有。以前播那个宁波播分享而已的时候，我不是跟你一起在那个开那个卡吗？哎，我知道那个时候印象蛮深刻的。对对，晚上你还一直跟我说介绍那些东西呢，我一开始很多知识不知道，都是你告诉我的。钢铁直男，他们说你喜欢男的。两个字，放屁。有喜欢的男孩子吧？没有。没有啊？真的没有啊？性别男，爱好女。哦。啊？他有喜欢的男孩。好，来，最后一位小帅哥。看你直播七八年了，抖音的 ID 叫给你一半 ，ID 叫给你一半，对对啊、哦，我是来自浙江温州的，来自浙江温州，你的发量非常的哎，非常的好，非常的爽，发量非常的爽，太多了，很温和，来自温州很温和，对，我就想问一下有没有浙江温州的水水友，是女水友吗？都可以私聊我一下，男女不限。不是，你现在是单身？现在单身。想认识男女不限。对，可以一起出来。ID 再报一次。给你一半。给你一半。对对对。就是你有的东西就给他一半。对对对。不管你是男的女的都可以。好吧，联系一下，给你一半啊。有点卡。等一会儿。鸡腿上了，鸡腿已经上了。上了吗？没没。我就拍一张。鸡腿忍不住了，要上了。还有最后一桌。啊，你这么坐下来是没有跟兄弟们聊聊天嘛，第一次聚嘛，来，那我们搞个合影吧。我也想你讲了半天，可不可？要不然都喝杯水啊？你专门给你拿了个杯子过来。啊，谢谢。要先喝杯水，先喝杯水，我讲到现在了。喝了，刚才喝了，干了，喝了。退了一下了。要不我拿一会儿。哦，好嘞。跟这边兄弟合个影。咱们在哪？在这个光线上好一点。来了。你手机给谁让谁过去看一下，你看这里光线可以吧，这里光线行吧，哎，行不行，不反光吧，可以不反光，怎么样 OK， 你这个打字模啊，你真的我说最大设置，来，谁帮那个谁帮法师这样子，光线可以吧？研究生第三年了。我们直播间的话，分你一半啊！给你一半。对，无论男女，给你一半。鸡腿帮他拿上来了，哎，拿上来了。大哥说，一人一根。哇塞，这么多！不好意思啊，跟直播间观众朋友交流少了。几个？我数一下，2、4、6、8。云哥先说。
不好意思啊，最后走啊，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，来，屯子先，来，给他这些上海兄弟啊，最后走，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，老板把声音关掉，快音了，饮料吃够了，鸡腿说不啦，我来扣一脚，来，完了，我把他名字又忘了，蛋疼。你怎么这么腼腆呢？我口嗨怪呀，网上口嗨怪呀。哦，可以，社牛的感觉来了。跳一个。屯儿啊，屯儿。跳一个。屯儿。出道明星屯儿。亲一个。屯可以的，屯可以的。屯本人形象气质俱佳。没有。身体特别的壮。不。毛山帅哥。胖。为数不多的毛山帅哥。胖。屯可惜，屯刚老欧结婚早了。去年刚结。可是跟马上小姑娘。老会洗，那老不能给亏吧？不亏吧？应该不亏吧？这个叶先生对吧？中烟花老板，穆罕默德阿布图拉，是第初次见面，初次见面，跟影皇老 PK 了吧？加入了，这三位没有，这三位来，西瓜什么？哎，侬上趟是一次，前一次你开播的时候你很胖的，没有，你没有很胖吧？没有，我现在才胖的，我现在才胖了。你看老师，你那时候是我现在胖，但你出镜的时候看上去好像挺胖的，是吧？看着跑到几岁了？出镜了。这是道总啊，这是我们道总。道怼了我的脸。道总平易近人啊，平易近人，身价一个亿，平易近人，就一句话就介绍完了。道总这根本看不出来的，根本看不出来的。道总，你不是骑自行车过来的吧？不是，因为道总酷爱运动，而且以啊，我看你过来的时候还我有打大地吧？啊，叫车子过来啊，俺都太热了。我都不得要蹭拉师傅车子了，啊，蹭车子也行。乘车，你们两个应该是两个意思了吧？啊，是吧？嗯，到那块过来后备箱了呀。没搞，我打到，然后想我的地方。但是道总他确实挺喜欢骑行的呀，你自己很喜欢骑车呀？啊，是啊。因为朋友圈我一直看嘛，你是比较讲究绿色出行的，都吃拉面多是吧？收了吧。收了。来，最后一位。鲨鱼、鲨鱼辣椒，鲨鱼辣椒，不是没有辣椒，不带辣椒吗？不带辣椒，跟啥了？跟不辣的鲨鱼，不辣的鲨鱼，跟啥了？上海网友啊？上海的啊。今天第一趟帮穆罕默德阿卜杜拉。刚刚过来，阿卜杜拉哪能？哪能？想跟灌篮高手里向三井寿的榜友。安西教练，我跑到了。你挂这米控是没安西教练，哥们。这个没想，这一杠这一亏，这个没想。来吧。我躲到那个都是大熊猫呀。哎呀，这大熊猫在干嘛？哎，我是大熊猫。蛋疼，我们第一次见面是什么时候？我们今天就是第一次见面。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。我跟你绝对不是第一次见面。没有，我真的第一次见面。我跟你绝对不是第一次见面。我，你跟我肯定是第一次见面。我跟你不是第一次见面，因为我在网络上看你。那就是说那时候你们拍吃饭的时候，蛋疼人在是吧？对，他在的。他这个脸给人印象很深刻，蛋疼你这脸给人印象很深刻，所以我说你不是第一次见。我有两个朋友啊，他没来，我挂一下照片。挂一下照片去啊。江西这个江西老表。银角大王，银角大王，哎，不说话不打字的朋友 ，ID 叫什么？就叫银角大王，就叫银角大王。银角大王有点印象，哎，这个但是这个有点像妹子，没有，他就是长相，他长得很帅的，就真的有点妹子。我哎，很嫩，很确实很嫩，确实很嫩，看着很嫩就。对，然后还有一个。还有个兄弟，还有个江苏常州的兄弟，叫苏，哦，繁体字一个苏，这可以的，哎。很有味道，这个是这个社恐，这个真社恐，社恐男，对，很有味道是什么？我们啊，很有味道是什么？哪方面有？这个很有味道是吗？还是前面一个有味道？这个哪方面味道就个人理解了，这看个人理解了。好，这有可能是森林宝宝喜欢的那种嘛？就森林宝宝的，让森林宝宝到推给微信推给森林宝宝。各位，坐哪？熟的。这鸡腿我们本来搞个顶肚皮大赛的，
要么现在就直接说了算了。你先说一个。我来晚了，我先说一个嘛，好吧？说一个。今天桌上我们没酒，我先说一个。我搞一个最大的，这个真的大的。你问兄弟们这个大不大？听过吧？这绝对听过。好吧，现场解决，好吧。你比较一下和你家里那个几比我家里的大。可是这个有点小。来来来来来，说个句，说一个，现场说个句。哦呦，香不香？香不香？晚上用的马不错，马上我肚子就饿了。不是你们是围观动员的，全来了。平时真的了，平时有现场直播的呀，有呀，平时。哎，拿干净的，拿干净的，拿个干净的给他，拿干净的。平时几千个人看你说几腿来。今天有味道的啊！今天兄弟们也拿一个，大家干个杯行吗？可以，来。意思讲。随便拿一个就行。我们因为确实人数比较多，然后咱们也没那个。哎，拿上鸡腿！拿上鸡腿！上鸡腿！举起鸡腿！没事，我干着。我们这个搞得跟这个摔杯为例一样。今天，哎，兄弟们，今天这个，今天我们以腿代酒，好吧？好，一饮而尽啊！好，好，干杯！王三，干杯！干杯！我一腿，吃个什么？让我饿着了，吃个这么小烤，这么大一块。很大一块的，各位观众陪一嘴啊，陪一嘴。坐。真的大，可以的，真的可以的。别动，哎，你都有一点，你都稍微一点，没放什么调味，要自己蘸点料。这里有，林哥。啊，我是秋子。哎呀，哎呦，来了，我操！来了，我操！千里迢迢赶过来的，坏了。可爱战神，这是秋子啊，这鸡腿分你一半。哎，别，弄根信用，过来，来，桌上还有腿不？委屈一下，小腿，大家我干了，鸡腿。问我呢，来，又要来正式鸡腿，来，刚到，秋子刚到，刚到，喝口水嘛，多杯饮料。我南柱在部队里抽空想跟你聊两句，南柱，这南柱啊，啊，抽了，这两个人赶过来，要不跟鸭哥打个招呼，有声音吧，南柱？抱歉，有没有声音？南柱你好，有声吗？跟鸭哥打个招呼，你是参加的海军吗？当前通话网络质量不佳。是海军啊，海军陆战队的，海军陆战队啊。嗯，初次见面，南军，挺激动的。好样的啊，南军，这去当兵嘛，好男儿嘛，好样的。他还是比较害羞的啊。声音不是很听得清，你能听得清我们这边吗？南军这第几年了？第二年了吧？第几年啊？他现在马上就还有一个月，他说就要再决定是不是再留下来了，已经好像第三年了。哦，是否要转士官？哦，他已经转士官了了。南军，你转了一级士官吗？没有，还有一个月吗？对，就以前的南军不下水啊。要不那个我把镜头拿了，我们跟他聊一聊。我拿就好了，我帮你拿着。海军主播呀，哎，能听见吗？就往后面。啊，对对。我试一下吧。我试一下。哎呀。我这边那个闪光应该是。要大字。云哥要聊一会儿，不是，带播。带播。啊？我谁？你来这么晚什么意思啊？
云哥。啊？你把直播间拿来。云哥叫我帮他拿一会儿，他和那个男主单独聊一会儿，聊一会儿。那个东西不太好聊，对吧？对，这个完全就是卫生，卫生是。那就拍他们的。对呀、啊，我这边看一看。云哥和男主单独聊一聊部队里的事。哎，我就带大家到处晃晃看一看。让我们来看看一老师发言，看一看一老师发言。内总。那种在这儿，那种在这儿。哎呀，秋子，我姗姗来迟。啊，秋子，来跟大家打个招呼，秋子。大家好，大家好。嗯。我给大家表演一个很大鸡腿吧。你们干啥？你们还有后面还有人过来了。来看，鸭哥在这儿，鸭哥在这儿。我们上海串子群的，上海串子群的。你从哪过来的？让我看，包包和雪姬两个人，包包和雪姬，右边的就是那种，右边是那种。啊，对，左边是雪姬，右边是包包。对。你不看了吗，多多？那种就在这儿呀，那种。那种，人家看看你那种。行了，先走了。拜拜。嗯，还是得找屯子，这种事还是得找屯子是吧，屯子？王三刀又好，来都来了，来跳一个，那跳一个啊！行。别拦我了，让我吃我饭吧。好。到现在，他已经快要被出来了。俺们超级的专业呀。来，奥利奥组合不太行，要口才不太好。哎，对，来，我再带各位水友再复习一下刚刚这些水友。这个是反差桌，好吧？反差桌，有30岁已经带两个小孩的，也有34岁依然是单身的，这是反差桌，大家认识。OK， 这里是前线屯记者给大家带来的一号线报。来，这一桌是什么桌来着？让我回忆一下，这一桌是。对，这一桌就是茅山最高地位桌，对吧？把老婆都扔在酒店里面的。虽然我也是把老婆扔在家里出来的。自己。来，大家认识一下，记住这几个人的丑恶嘴脸啊！把老婆扔在酒店里面，自己出来吃。啊。老婆还看着。一个阿玛是解决不了的，我觉得是，真的。这个很嫩啊，训练家对吧？哎，等，训练家，真的好嫩。大家觉得呢？大家觉得对的打个一在屏幕上，好不好？我二十六，真的看不出来像十六，真的老嫩了，我操，对吧？大家也觉得很嫩是吧？都扣一的，来，你看得到吗？你自己看吧，弹幕里面都是打一的，对不对？是不是很嫩？训练家，你是小智吗？我是小茂。哎，这一桌，
这一桌不能放，在点蚊香的，妈的，什么人啊，真的是，上海市内不准进，不准抽烟，一人的话，一人的话发一个那个抖音号，在那个云哥直播间，大家提醒一下啊，大家提醒一下。然后这一桌究极社恐桌，好吧，一个个都不说话，他妈的，啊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不该说脏话啊，对不起。来来来来，来跟直播间的观众朋友们打个招呼，来，社恐们，一二三。哎呀，都长得很嫩，我只能说社恐都长得有点嫩，跟刚刚这个天然训练家差不多，好吧。云哥，云哥在跟那个男剧打电话，男剧的话因为声音特别小，云哥要跟他好好唠一唠。啊，这一桌什么桌呢？这一桌的就是都是游戏听众，女桌也有桌，这桌主角就一个人。没有，不是我。对，外场女生有，外场女生跟你们也没关系，别看了，真的是。包厢的女水友看不了，得付费。这一桌大家都很牛逼，我只能说好吧，都是老观众，都是老观众，很牛。然后这个人重点介绍一下，老油条，黄磊，他妈的，整天在网上当我爸爸，真的是网络巨人，到了现实当中只能喊我儿子，而且也喊。没毛病。哎，他们想看杨妹有多高，确实很高。就我把我的手机现在举到我的视线啊，杨妹跟我差不多，我178，杨妹肯定也有178，那鸭哥这个175差不多了。什么175啊？真的，来大家看一下这个当中的，镜头往下带一带。哎，脖子长呀，那脖子长呀。我不得不说啊，两个人还是很有夫妻相的。就我也觉得两个人一旦结了婚了，就长得会越来越像的，可能是因为吃的一家饭的关系。我觉得今天不表演一个那个，我刚表演过了，是不是？哎，这个谁社恐，昨天晚上凌晨几点到上海的啊？昨天晚上我先考考各位直播间的观众，一点多落的地，知不知道这个人是谁，把他名字打在弹幕上面。是谁我考考观众呀，这个可是我们直播间大，哎，很聪明，大家都知道你是谁。不是那个人，都知道你是谁是啊。观众说是谁？不是，那其实是雪 C 的弟弟，叫雪弟。我是雪 C 没来。哦，叫什么？你叫牛头是吧？那雪 C 是什么？是纯爱吗？雪 C 没来，雪 C 我见过。哎，操！雪 C 我见过，一米八，长得像彭于晏。有点假啊，有点假。这个长得有点像那个谁的来着？那个叫什么来着？演喜剧片的那个叫什么的？你怎么把它弄坏了？还得用手，云台坏了。我不知道，他这个云台一直在自己乱动。那就坏了，赔钱吧。没有坏，不是我弄坏的，不是我弄坏。雪C没来。啊，对，像徐志胜，对，像王迅，对。各位观众觉不觉得他很像王迅？是。啊，真的好像啊！真的。是你把牙露一下呢。你也有说你像牙叉叔的，怎么牙说牙叉叔有点坏了？像王迅挺好的，人家王迅成功人士，挺好。这一桌都是网络巨人组，整天在直播间里面啊，一个个话多的一逼的啊，到这个现实当中一个个不说话的啊，微笑说你呢，微笑。我说什么了？我说微笑。网络巨人微笑，杰尼龟，很坏。云哥叫了杰尼龟，云哥怎么了？啊！你怎么那么热啊，微笑？你是不是看到云哥紧张啊？没紧张。啊？你是不是看到云哥有点小紧张？啊！有人又想看杨梅和挪威鸭的，那不认真看直播的，不好的，对吧？那我们再把现场的那个主角给到这两位，我们祝这一两位。给云哥了，你不要给了呀。哦，云哥回来了，不好意思，云哥来了，云哥。等会，他们要顶个肚皮。来，本来准备搞个顶肚皮大赛的，然后我们交接放个圈子。来，先顶出去了。不能用手吧？不能用手。哎，对，先顶出去了，谁输？哎呦！出局了之后，那么赢的人是给他一些惩罚。你是吃一个鸡腿还是赢的人惩罚？
不是一个人说了算，一个人算可以给他惩罚一个鸡腿，或者是那个特别快乐什么的。然后最后搞出一个这个肚皮王。我们这里候选选手，这个官太多，对官太多。来来来，又来一个。这两个，这两个搞一搞呀。手放在背后。这两个都是年轻人，年轻人。三二一，然后用肚皮把它顶到后面去。谁倒了谁输。我的肚皮有点不。介绍一下啊，茅山大坦克，茅山猛男王。三二一。哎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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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肚皮太小了，有点吃亏。哎，今天要征个婚吗？今天要征个婚吗？可以征一个。来来来，今天的机会难得，给直播间观众们。25岁，我也可能苏州的，就离云哥很近，好吧？单身。CMP。找什么女朋友？他说不找女朋友，他说无所谓，要打游戏无所谓。啊，大家也听到了，195的不喜欢找女朋友，那没办法了。来，接着镜头继续给到云哥这边。就你来蛮好的呀。我已经讲不动了，讲不动了，已经这么快讲不动了，口水都干掉了，就这么快就不行了。哎呦呦，哎呦呦呦呦，换一会儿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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哎呦呦呦，打把相机，双击一下就可以，双击一下，哎，好了，哦，出不堵了，底量出不堵了。底量错了、手机电量还有多少？手机大概35%。让一白发说两句。一白发长鸡蛋。猫猫等他回来，等一白发回来。还有谁要长鸡蛋？今天说杨妹特别的帅。哎呦，这都是那个，就是让易老师拿着这个。转一转，跟通马屯一样。来，有我们阿北北师傅，立志做小网红。啊，我来。转一转，抖一抖。好，这个怎么用呢？搞点节目。搞点节目。就握着下面转一转嘛。等一下，我先研究一下。这怎么用啊？你抖一抖，下面抖一抖，自己手。下面有摇杆。什么意思？自己手就行。哦，我是充电器的，放你口袋，然后这个线枪，放你口袋，然后这个线枪，我的妈，行吧，可以的，辛苦了，我差不多了，我出来就吃完了，大口气全说完了，说完了，这么给面，哦，坐上了，可以，啊。啊，可以转一下，你可以试一下，你不用拿，你就拿着它，自己会平衡的。这个是干嘛的？双击。哦。对，双击这个，双击这个啊，双击这个啊，好。我从那时候最那头开始嘛。怎么有人要走了？哎，他怎么又？他是怎么转的？水平不行啊，这高科技我玩不明白，我靠。看女水友啊，哪女水友呀？这都是女水友，都是女水友。哎，又双击，他在抖，他抖什么？拿那个有个摇杆，有个摇杆在那边那个。有个摇杆。卸了。搞不明白怎么办？你说要左转，你就拿摇杆往左推。什么东西、啊？他怎么在抖啊？会不会玩啊？你这个有点高级啊！你他妈送到使用模式啊！不是你这个，你这个重点抖不了了，抖不了了。没事，我能不能用手捧着了？他抖不了了。可以，要干嘛？什么？没什么，我搞不明白他这个东西。你不能切吗？这不切回来？不是，我的意思是我玩不明白他这个云台。不能开前置吗？你开个前置给他们看看。开前置干嘛呀？他不是看水友吗？你手拿着嘛，我手拿着。啊，我手不抖的，没事，我手不抖。我手真不抖，没事的。就脚软。他今天蹬的时候，你抖的那么厉害。女水友，那杨妹啊，杨妹巨帅。很飒啊、哦。
哎，杨梅今天很帅的。易老师，你坐这边。拍一下易老师，他们都要看易老师，都要看易老师呀，有什么好看的呀？你直接把那个摄像头，这里可以调，把摄像头转过来，直接转过来。怎么着？这儿我来。刚刚六六八跟我说过，摄像头，镜头翻转。确实，镜头。看易老师，易老师很帅的。卡了，卡了。来，易老师，卡了吗？卡了。好吧，好吧。你看到我就卡了。你俩一起来吧，你俩一起来，你俩一起来。我歇会儿，我会吧。云哥歇会儿，云哥歇会儿，我们带着溜一溜，带着溜一溜。刚腿搞什么节目了吗？有没有什么节目要搞的？我跳不了一点，要不还是搞那个顶肚皮吧。顶谁顶谁肚皮？谁顶谁肚皮？得找两个能顶的呀。你看这，哎，我来呀，来啊！你们摄像头掉过来，摄像头掉过来。掉在哪？这儿，这儿。好，顶肚皮啊，来啊！啊，顶肚皮啊。拍了吗？不是，我想了一下，你看，搁这有这个硬板纸，然后硬板纸地上一铺成一个方块，然后两个选手站在方块上，然后三二一，谁顶出去谁被另外一个撑。可以可以可以，就放中间呗，放中间呗。来来，哎，你俩先示范一下啊。我俩先示范一下，我俩没肚子呀，我俩肚子比较小呀，战斗力太低了。好，别急啊，给你们。整个活搞说搞板子，然后两个人站着，谁那个肚皮被顶走了，谁就输了。这两个大肌肉呢，站都站不上去。别急呀、啊，还有呢。想玩啊？不知道啊，云哥刚才。我跟不上。他的意思是把这纸板弄出来。他的意思是让你做一下俯卧撑。狗屁，让我做俯卧撑。他说你健身。一个人啊，又看一白发，差点就错过了，我的妈呀，什么情况？来，准备，三二一，好嘞，开始。好嘞，好，我们板爷出去帮女娃子清洗个澡。我去板爷的呀，是的。一个同学偷了老早的烟，是吧？摸你，角度选择很熟练。喂，帮我拍一张。这叶先生会我理想搞了老紧。是的呀，去管爷，这上面这个也很熟练的呀，这上面花嘛挺多的。这个也很熟练的，好吧？可以可以可以。好，谢谢。